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傻皮。之前在做漫画的解说中，一直提到四天王的橘子和大博士之间有着一段不可言说的往事，导致橘子一直很痛恨大博士。今天我就把它当做一个番外剧情来讲一下吧。话说啊，橘子上回被小猫和阿菊合力打败，但是你仔细想一想啊，橘子的王牌可是耿鬼啊，耿鬼都被打败，橘子怎么可能输呢？橘子很是生气，但不得不承认，小猫作为大博士的孙子确实有两下子。然而，只要小猫他们还在这个众人迷宫里，那就逃不了自己手掌心。这次不会让任何人妨碍我了。时间回到过去，那个时候大博士正值壮年，而橘子那个时候也是小有姿色的。他和大博士是研究所的同事，但是因为大博士突然退出研究，橘子就上门来质问他。大博士表示，小组只知道研究如何控制宝梦，这跟自己理念完全不符。听到这话，橘子打算来硬的了，派出耿鬼和鬼司来攻击大博士，大博士则派上戴龙和吉利蛋来防御。在打斗中，橘子质问道：“你退出研究所胆敢什么？”大博士表示自己想做包梦图鉴，可以将包梦的形状、名字记录下来的完美道具，但是要完成这个图鉴，工程量务必是巨大的。面对橘子的质疑，大博却表示那是我的子孙会继承下去，继续做的。这战斗就这样不了了之了。而且橘子还回想起了第一届实力大会，当时他和大漠一起闯入了决赛，大漠以微弱的优势获胜，他一直很不服气。另一边，小猫头和受伤阿菊正一步一步走出迷宫，还殊不知耿鬼已经潜入到了他们的影子里。在他们以为快要走出迷宫的时候，却惊喜地发现当时阿伯怪被砍掉了尾巴。这也就是说，他们一直在原地踏步啊！而且倒在那里的橘子竟然也不见了。与此同时，阿菊感到自己的身体越来越重，感觉身体力量好像被偷走一样。小猫他们这才发现是耿鬼在搞鬼，但耿鬼却一下子不见了。小猫和阿菊见状，赶忙指挥自己宝梦发动群体攻击，但是却完全没有效果。一番争论之后，小猫意识到宝梦越多，它能躲藏影子数也越多。小猫召唤出了3D龙，3D龙变性可以把敌人的内心复制在自己身上，这样3D龙在战斗中就可以变成鬼司通，物理攻击就无效了。但现在当务之急还是要想办法把耿鬼赶出影子里，要不然根本就没有办法对付他。且拖延的时间越久，自己这边宝可梦就会越来越衰竭。在经历了 N 次挨打后，小猫终于领悟到了耿鬼是根据声音从影子中向自己发动袭击的。但了解到这点后，又该如何反击呢？小猫现在还完全没有头绪，紧张的连汗都不敢出。哈哈，这个时候最强辅助手阿菊上线了，他和瓦斯弹使用烟雾，周围顿时变得静悄悄的。而就在此刻，耿鬼通过声响向宝可梦发动袭击，却不料那竟然只是阿伯怪断掉了尾巴。抓到这一瞬间破绽，小猫立马让3D龙使用幻象光，就这样耿鬼被打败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有点看不懂呢？原来阿伯怪的尾巴被切断不久后，还是可以按照自己的意识行动的。然后阿菊就使用自己最高级的忍术变身术，让阿伯怪的尾巴看起来像宝可梦一样，才引诱了耿鬼上当。阿菊说道：“这肯定是橘子最厉害的王牌了。既然橘子已经被打败，那我们也没有合作必要了。”而在这交谈中，耿鬼竟然站了起来。小猫见状，立马大喊别动，随即让大嘴夫使出奇异光线照亮整个洞窟，这样就能限制影子的长度，耿鬼也就没有办法躲了。橘子也在此时从暗地里走了出来。橘子先是夸奖一番小猫，再损了一下大博士：“你的爷爷当初用迷魂拳来对付了耿鬼，可是那对我耿鬼没有一点效果的。哎，可惜当时在气势上输给了他。”橘子称赞小猫这样整个洞窟是明智之举，但却指出他忽视了什么重要的东西。话音刚落，小猫抬头就看见小侠宝石海星所传来的重要讯息：龙之军团已在关渡地区登陆，正着力寻找徽章。耿鬼被打败，橘子承认自己输了，甚至现在只有逃跑的份。但是最后的胜利一定会是我们四天王的。顷刻间，洞窟开始坍塌，这绝对是杜的手笔了。橘子在向小豹坦言，只要收集到8个徽章，启动装置，就能发出无比强的力量。现在只剩下最后1枚了，并说道：“皮亚斯在目睹我们的进攻后，可能就已经考虑对付我们的办法了。但是机器所发出的能量，光凭10万伏特是无法阻止的，除非比10万伏特更强的招式。划重点了，比10万伏特更强的招式。嘿嘿。”这里我就先不剧透了。橘子说完这些就跑路了，而小豹则根据图鉴发出共鸣声，推断出小智还活着，于是便骑着喷火龙离开。本期故事到此结束，下一篇章小猫与阿杜的决战正式打响。我是傻皮，咱们下期见。